去年还有一片的，是在哪个位置？它没有树了已经。呀，这里啊，看看，哎呦，这个虽然小，但是这几个好像还行，特别好。哎呀，袜子掉了，一碰它们就碎了。我的天！在完成我的任务之后，居然看到这里这片这个树下这些这么好哎！哇，这种特别，哎呦，好壮！然后那边还有。这里已经有了，今天回去可以多吃一碗饭了。这个运动量，哇塞，这个根弄上去就很重哎，这小瓜，这头，这两个筐简直了。继续走下去的信念就是。以前在这里找到过很多，哎呀，好像我感觉有点印象的接近了，在这个坡往前，这里这些，哎呀，懒得踩，这些比较厚，这几个比较厚。这柳暗花明又一村的感觉。哇塞，这些待会直接拿出去才捡了，在林子里捡了。我现在是一边走，一边找出去的路，一边随手捡了一些，都懒得拍了。我现在是负重越野加不停的深蹲。哎呦我的天啊，好累啊！哇，全是这种一簇一簇特别小的。好小哦！这个地方我也来过，有那么点印象。这里有一棵鸡油菌，看不清楚，再开近一点。烂掉的鸡油菌，这里有一个，可能是他们那种定向越野的那个定位的那种标记还是什么。我走慢一点，我好累。这也有小鸡油菌，哎呦！但是我都懒得停下来了，因为这个真是背着这个真是好麻烦。好累呀，没有人手就是不行啊！哎呀，这里有个水沟，哎呀，找个什么地方好走的过去。为了绕开那个水沟，又往里面走了走。啊，然后走了走以后，撞到了一片，这片特别好哎，不仅是这一簇哎，前面还有。我真的是走的已经不行了。回去躺平了，直接。这里认出来，前面有一小段是我们之前走过、踩过的痕迹。这些是之前肯定太小了，没发现。这个踩这个小旧菌就是晚点来好了，太早了就太小了。哎呀！啊，那就不着急回去了，先把这几个摘了吧。这个坏了不要了。哇，看，非常之好。这些小的也不说留给别人或者留给我了，我下次就不来了。这个地方太难走了，因为它地形比较不好走。像现在潮了以后，那些水沟都有水，以前没有水就直接走过去了。或者要穿雨鞋过来。后面一转身，那里也有。走来走去就是特别边上，就沿着这个特别边上走。
好了2倍的 KPI 都完成了，快！本来只想踩一小筐的。不远处这里还有啊，我就在这里把这些直接就，哟，看下面发霉了，不要了，我就在这里赶快收拾一下。我既然带了这个指甲，那就拍一下吧，拍一下第一视角。这样我并到一个篮子里面，这样挎着2个篮子，一个手，这样我就比较好走一点。我们现在走出去的路啊，其实就在雷边上，很近了。哎呀，越来越宽了这个水沟，现在往回走也不现实，因为我没开路径，所以只知道大概的方向。这个森林的蘑菇是觉得我下次不来了，可能不来收了，就非要把我带到这个，非要让我帮他收掉。哇，这一大片，只能收了。既然都看到了，收完这个就真的是只能就直接从这边跨过去了。而且这一片虽然是那种细的，好像长得还挺好。完了，一小筐又变成一大筐了。今天本来想4点钟回的，现在已经3点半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回。这边路就在旁边，但就是过不去。哇，这几个是粗一点的。要不是找不着路，不可能找到这些蘑菇，不然早就出去了。那个就没了，那个发霉了。呀，这些怎么都发霉了？是我看走眼了吗？眼花了吗？难道？我还以为是碰到了马博呢，怎么有一阵烟？看着确实是眼花了。哇，那些上面那些发霉的不要了，这一块不要。简直了，不行了，这样拿不了了，根本。哎呀，这不行啊！一直走不出去的话，就一直有蘑菇，你就得一直踩，到时候装不下了都。离出去的路就我就从这里跨过去了，不管了。看准这个1、2、3，哎呀，这不很轻松吗？真是，这个深度，上次踩机油菌的地方了。哎呀，居然这个日子还有这么新的机油菌，我的妈！这都快10月底了，这个可能烂了，不好，就不去抠了。哎呀，真是了！我看前面，我这是钻到的哪里去了？哇，这一片，乖，哇塞，哇，这个是被这个水沟包围起来的保护地嘛？哇，这些都烂了，不要了！哇，这里就我终于穿过了这个水沟，然后走过来了。就是有的时候只看这个地图，你也很难找得到路。我的这个棉袄都快要磨坏了，马路边还有一个沟更深，我就醉了。
我终于走出来了，我从那头一直走到这头，啊，好远呀，走了。啊，剪刀不见了。如果剪刀掉的话，我不可能找回来。就是刚才拍剪那一筐的时候还在。算了，再回去找不太可能了。我准备把这一筐放在这，然后我到前面去拿车，因为实在是太沉了，不想拿过去。然后把车停在这，我再下来拿。哎呀，这几个好粗啊！剪刀果然不见了，放在口袋里。好累。咱们谁也不要说，没有人会发现那个剪刀不见。哎，这几个。这里这个边上，去年这里超级大的，一把的，一簇一簇的大。因为有些可能来这边采了很多遍了，所以可能没有机会长大。没丢过东西的蘑菇季是不完整的啊！今年又终于丢了一个小桶，和丢了一把小剪刀。车就在那里。啊，这个右边这里还有一些，进去看看。哦。哎呀，这不挺好吗？我感觉今天去里面也是白跑了一趟，不知道是被人踩掉了还是被我自己踩掉了，反正没有去年那么多。跟自己说要克制一点，别踩太多。又进来踩了，真的是啥也没有啊。哦，有的长大了，长得有点慢。但也挺好，这不知道是不是已经有人来踩过一遍了。哦，密密麻麻的好多呀！哎呀，太小了，这个有点大。哦，这里几个有点大。哎呦，我的脚快不行了，没力气了，手也没力气了。哇，这些是粗根的，这两个，其他的这些小的，那里不要了。从这里进去以后，往右转那一块就采季右军的时候去过。这个季节我也不想去了，因为这里太难走了，实在是。好，虽然说这一筐没满，但是太湿了，所以也很沉。好了，剩下那些回去再清理。